过去有人讥笑说我们押错宝，大家可以看到台湾的努力被世界看见，被美国肯定。过去有人讥笑说我们押错宝，现在大家可以很清楚看到，美国拜登总统明白指出，台湾是主要的民主政体、重要的经济民主的伙伴、安全的伙伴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台湾的努力被世界看见，被美国肯定。我们自助而后人助，我们跟美国有共同的价值，我们有彼此互利合作的各种方面的经验需要，会更加强台美之间的合作，也会更努力保护区域的和平，守护国家的安全。